不完，千万不要直接将它放在冰箱里面保存起来了。接下来就教大家正确保存猪肉的好方法。第一，脱水制干。我们可以将猪肉做成腊肉。现在天气气温明显升高，所以不应该采用风干的方法了。我们可以在上面涂抹上一些食盐，将它涂抹均匀之后，可以将它放在烟火上面，将它熏干。细菌的生存离不开水分，将腊肉进行脱水之后，会让细菌难以繁殖。这样做就能够很好的延长猪肉的保质期啦。第二，高度酒。猪肉变质就是因为细菌繁殖，所以说我们可以在里面倒入一些高浓度的白酒。白酒里面含有酒精的成分，可以杀菌，抑制细菌的生长。将它浸泡在白酒里面，就能够很好的延长它的保质期啦。这样做能够使我们的猪肉保存1个月都不会坏掉。第三就是蜂蜜了，我们可以蘸取一些蜂蜜，直接将它涂抹在猪肉的表面。蜂蜜含糖分很高，将它涂抹在猪肉的周围，细菌会严重脱水不能生存，而且蜂蜜具有隔离细菌的作用，利用这一点来保存猪肉。方法和白酒差不多，使用这个方法能够使猪肉保存2个月之久都没有问题，等到在食用的时候味道也是十分的鲜美。第四，酱油。酱油具有很好的保鲜作用，我们可以将酱油倒取在猪肉的表面，将它全部覆盖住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盖上盖子，放在1-2分钟水就可以。它能够对入表面的细菌进行杀菌处理。使用这个方法能够使猪肉保存半年之久都不会坏掉，等到在食用的时候，口味依然是和新买的一样。以后大家吃不完的猪肉，千万不要再放在冰箱里面进行保存啦。使用这些方法，放上半年都不会坏。方法都是和一位肉贩子偷学来的，大家一定要来试一下啦。好了，今天的妙招分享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话就点赞加关注，或者是在下方留言。我们下期再见。